姐妹平安，欢迎参加今天的崇拜聚会。想知道如何拥有职场上实战本事及亮眼的工作表现吗？鼓励弟兄姐妹踊跃邀请新朋友参加下周崇拜。陈卫慈弟兄青崇由苏胜真牧师分享，如有神助的即战力，从圣经的角度带领你成为职场高手。如需更多 DM， 请至 B1 崇拜服务台索取。另有卓越职场特别讲座，时间在9月22号上午，邀请到威盛电子董事长兼总经理陈文琪弟兄前来分享。报名截止日为9月16号下午2点前，鼓励踊跃邀请新朋友来参加。详情请参阅周报。全球40天禁食祷告运动，第五周全教会禁祷参数为7311餐，累计至9月2号禁祷参数为39127餐。禁祷奉献截止时间为本周日下午2点前，可将投入 B1 走到全球禁食祷告奉献箱。详情请参阅周报。有东西遗失了，找工作、找人才、找房子、租房子，这里通通有。会有友善服务开张喽，鼓励各位弟兄姐妹可上网站或扫描 QR code 查询相关资讯哦。详情请参阅周报。在7月份，因为承办了教育训练课程，在事前我需要做许多的规划跟联系，所以每当在247祷告下岗之后，我就特别为这件事祷告。神真的是听祷告的神，而且掌管大小事。因为这一次在有限的经费之下，我还需要订75个便当，就在祷告中神启示我，让我想到一间店名，于是我就赶快拨打这个电话，没想到真的很顺利的就订到，而且无论它的口味菜色，在当天都受到极大的好评，感谢赞美主。身体医治课程神学论与方法论，时间在10月7号到10月28号周日下午，报名截止时间为9月23号下午2点前，鼓励门徒班结业且能完成4次课程的弟兄姐妹踊跃报名参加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识破理财的陷阱，成为神的好管家。卓越职场系列讲座时间在10月20号，主题为蒙福的理财人生，讲员为保德信投信投资长唐云义弟兄，鼓励弟兄姐妹踊跃报名参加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先知操练课程来喽，时间在9月29号、10月6号周六上午。报名截止时间在9月23号下午2点前，鼓励已完成先知课程初阶者踊跃报名参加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圣经好好读，保罗书信与一般书信导读，时间在9月29号上午，借由圣经书卷背景简介与团体读经，增加读经乐趣。9月23号下午2点前，鼓励弟兄姐妹踊跃报名参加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让孩子在天父爱里一生与主同行。2018孩童奉献礼，时间在10月20号晚崇及10月21号主日1至3堂，鼓励家中有孩童的弟兄姐妹踊跃报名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你渴望用艺术来敬拜神吗？一起在神的家发挥你的艺术恩赐吧！鼓励对于戏剧、音乐、舞蹈演出有兴趣并已受洗的基督徒加入舞台展演的行列，详情请参阅周报。青年牧区大一新生成年礼来喽！主题为18辣，时间在10月6号到10月7号，内容有星夜成年礼晚宴，还有刺激好玩的冒险溯溪之旅。9月23号前，鼓励今年满18岁的青年踊跃报名参加哦，名额有限，额满为止。详情请参阅周报。快来看看上礼拜教会发生什么大事。2018超自然大能特会，全教会共有1000多位弟兄姐妹热情参与，一同为台湾祷告，也见证许多瞎眼得医治、瘸腿能行走的神迹，更凭信心领受超自然侍奉恩膏，将祝福带回教会。感谢神 ，G1 生命更新营火热登场。本次共有400多位学员结业，青少G1生命更新营共有62位学生结业，并有多位学员决志受洗。祝福学员们继续在培育班中加倍感动，将荣耀归给神。上周建堂奉献金额为88万元，累计至9月2号，建堂奉献金额为6亿4095万元。以上为本周教会消息，愿神祝福大家。